我每晚都会在全身涂满黑狗血，再用木瓜皮紧紧勒住胸部，最后再架起炭火炙烤到血渍干裂脱落。而我的本意是让自己变黑变丑，从而逃避父母指婚的悲惨命运。可没想到这种方法竟然让我变得更加好看了，皮肤越发的吹弹可破不说，身材也更加凹凸紧致了。就连老皇帝对我也动了心思，并且要给我赐婚。虽然我很不情愿，可老皇帝用我全家性命要挟，我只能委屈的穿上嫁衣。可婚礼上那个男人居然连来都不来，还随便用一个木偶羞辱我，让我跟木偶成亲。我一把掀开红头盖，新婚之日没有新郎，这红头盖不要也罢。宾客看着我的绝色容颜，纷纷交头接耳，觉得我如此不顾礼仪廉耻，但我毫不在意，冷冽的视线扫过各位宾客，笑着与他们对饮，似乎我是唯一的主角。有一个宾客阴阳怪气，江小姐不愧是宰相的嫡亲女儿，面对这种场景也能从容淡定。他们表面上看似钦佩我，实则都在看我笑话。我转身回了婚房，看着满室的红绸不耐烦，拆下身上所有婚礼装扮，又把床榻之上那些花生桂圆通通扫到地上，翻身上榻准备睡觉。将军府的张嬷嬷推门进来，看到我头发凌乱躺在床榻上，瞬间冷了脸，对我大声呵斥：夫人，你是世家贵女，怎能做出如此不雅之事？你应该盖着红盖头，端坐在床榻边。我缓缓坐起来，冷冷打断张嬷嬷还未说完的话：你给我闭嘴！你一个仆妇也敢对我不敬，这将军府还有没有一点规矩？张嬷嬷看我发火，气势瞬间弱了下来，但她还是忍不住：老奴是将军的奶娘，将军是老奴一手奶大的，将军一向敬重老奴，老奴也是为夫人考虑呀。夫人的做法传出去，恐怕会不太好听。一个老嬷嬷也敢在我面前倚老卖老，我怒气冲天，摸到一个还没被扫下去的桂圆，便用力朝张嬷嬷扔去。接着我冷漠的声音响起：他陆征在大婚之日丢下我，不知道跑到哪里鬼混去了，他的名声又比我好到哪里去？你把他奶大，又不是把我奶大，你也有脸在我面前教训我？桂圆砸在张嬷嬷脸上，张嬷嬷低头，却不忘为镇北大将军辩解：老奴不敢，将军他并没有鬼混，还望夫人慎言。老奴是将军的奶娘，说句不中听的。我反手一记耳光甩过去，力道之大，让他踉跄两步。你是个什么东西，也配叫我规矩？我逼近一步，指尖几乎戳到他鼻尖。陆征今日敢让我成为全京城的笑话，明日我就敢让这将军府天翻地覆。你要试试吗？张嬷嬷吓得跪了下来，浑身颤抖，砰砰磕响头。求夫人饶命，是老奴逾越了，老奴以后再也不敢了。就在这时，吱呀一声轻响，镇北大将军陆征推门走了进来。他冷着脸，大步走到张嬷嬷身边，把张嬷嬷拉起来。张嬷嬷畏畏缩缩退下。屋内很快只剩下我和陆征两人。陆征一身锦袍，容貌俊美，看起来人模狗样。他走到床榻边缘，居高临下，冷峻的脸庞布满冰霜。你竟敢这样对待我的乳母！我很不喜欢他这样俯视我。我懒洋洋站起来，语气轻蔑：他出言污蔑我，而我只是教训了一个下人，怎么将军府现在是底下的人当家做主了？陆征眉头微拧，却也没有再为张嬷嬷说话。他冷冽的视线扫过我全身。你一个名门闺秀，头发散乱，一扇不整，成何体统？我笑得腰疼才停下来，阴阳怪气：你还是战神将军呢？新婚之日把我丢下，果然没有父母教养，就是没有一点规矩。陆征的父母早死了，偌大的镇北将军府仅他一人。闭嘴！不准你侮辱我父母！我双手叉腰，笑得嚣张。我可没有侮辱他们，我再侮辱你，你有本事便把我休掉呀！抗旨不遵可是诛九族的大罪哦。我忘了，你家只有你一个人了，把我休掉，只死你一个，很划算呀。我眼睛弯弯，看到陆征生气，顿时心情大好。我若被休掉，就是受害人。皇帝不仅不能治江家的罪，还要好好安慰我。我满怀期待看着陆征，希望他能硬气一点。什么少女怀春，统统见鬼去吧！陆征被我气得脸色铁青，却不敢真的把我休掉。我不会碰你！他冷冷丢下一句话，便决然转身离去。我看也不看他一眼，吃过丫鬟送上来的宵夜，美美洗了一个澡，带着好心情入睡。第二日，我和陆征进宫谢恩，皇帝看到我们两个，笑着夸赞我们郎才女貌，是天造地设的一对，最后给我们赏赐了一堆东西。我面带微笑，笑着感激皇帝的赐婚。回去的路上，我坐在马车的角落里，离陆征远远的，一点也不想搭理他。陆征看到我这样明晃晃的嫌弃他，似乎有些不满，但也没有多说什么。进了将军府大门，他的声音带着冷漠：我已经有心上人了，她本应该是我陆家当家主母，可被你抢了，我很对不起她，我会纳她为贵妾，希望你以后不要拈酸吃醋，为难于她。我听到这些话，直接翻了一个白眼，温柔笑了笑。首先你要清楚，这门婚是不是我抢的？你以为我愿意嫁给你吗？其次，你想那多少个贵妾就那多少个，最后我不会吃醋。我没有再理会陆征，迈着悠然的步伐走了。管家把府中中馈交到我手上，我随便翻看了一下将军府的账本，看到账本只剩下1万两银子，我忍不住笑了。还好我不用镇北大将军养，不然不得饿死。我随意把账本丢到一边，继续撸猫，我惬意极了。可这一切都被陆征破坏了。
他冷着脸来到我面前，似乎很不爽我过得如此惬意。很好，他不爽，我便更爽了。陆征在我身侧坐下，语气冷淡：“我会把掌家权交给我新上任，府里的一切你不用管。”我笑着把那堆账本推到他面前：“全部拿走吧，不要放在我面前碍眼。”就算不管家，我的地位谁也无法撼动。陆征拿着账本和对牌走了。晚上我悠闲吃完晚膳，一个打扮的花枝招展、头上戴满珠钗的女子过来给我请安，这便是陆征的贵妾楚莲了。我素手一挥让她坐下，楚莲对我感激一笑，随即又满脸愧疚。姐姐，我其实挺对不起你的。昨晚是你与将军的新婚之夜，可将军硬是要宿在我房里，我赶他走，他却不愿走。我对不起姐姐。我就知道这位贵妾来给我请安没安好心，来耀武扬威了，明里暗里都在炫耀。我淡笑，我母亲只有我一个女儿，我也没有身为贵妾的妹妹，你以后要叫我夫人。楚莲愣了下，似乎没料到我没有如她所愿那般生气。她抿了抿唇，温声细语：“夫人。”我继续笑，妾室本来就应该有夫君的宠爱，才能过得好。我看到楚莲眼睛红了，一副被我侮辱的模样。楚莲低声啜泣：“夫人，我不是故意要与你抢掌家权的，是将军拿来给我的，他不让我拒绝，还希望夫人不要生将军的气。”我淡淡的看向楚莲：“哦，你说这个啊，长家权是我不要的，他便拿给你了。”陆征听说楚莲来了我的院子，他找了过来，看到楚莲哭得委屈，冷着脸对我呵斥：“你心眼为何如此小？为何要欺负莲儿？她哪里做错了？”劈头盖脸就是一顿骂。我忍不了，用力把手中的茶盏往陆征脚边砸，茶水溅了陆征一身。楚莲的身子抖了下，他没想到我连将军都敢砸。我一时冷着脸：“你不仅眼睛瞎，心也瞎，麻溜的带着你的贵妾滚，以后也无需他来给我请安。”陆征冷哼一声，大横抱起楚莲，转身走了。回门那天，我本打算自己一个人回去，陆征竟然也跟着上来了。我下意识远离他。你来干什么？陆征皱了皱眉：“我跟你回去。新婚当天是我不对，我那天也不是故意把你丢下的，是莲儿生病了，我需要照顾她。”我抬手打断他的话：“你不用跟我说这些。”陆征闭了嘴，半晌后他转移话题：“我跟你一起回去，免得圣上说我不满意这桩婚事。”原来他陆征也怕圣上发怒啊，这才不得不跟我一起回门。我回到家，欢呼雀跃地扑进我母亲温暖的怀抱，依恋地蹭了蹭，抱着母亲的腰撒娇：“母亲，我好想你啊！”我母亲温柔抱着我：“我儿受苦了。”谁也没有搭理陆征，陆征默默走在我身后，我也没有搭理他。吃完午膳，我父亲劈头盖脸把陆征臭骂了一顿，陆征一言不发，最后才承诺：“我会照顾好若儿的。”临走时，父亲母亲给我塞了满满当当的东西，我不舍与父亲母亲分开。我母亲温柔地看着我：“想家了便随时回来。”上了马车之后，我情绪低落，撩起帘子，看到父亲母亲还站在原地目送我，我的眼泪一下子绷不住了，我双手捂脸，眼泪从我指缝流出来。别哭了。陆征的声音在我耳边响起，我瞬间回过神来，淡定擦拭眼泪。回到将军府，我下了马车，看到楚莲在门口等着，陆征跟在我身后下来。楚莲往前走了2步，脚下一歪，毫不意外跌进了陆征怀里。楚莲对我炫耀的笑了，我看也不看陆征，转身就走。这种争宠的戏码也就小妾使得出来。一连几天我都没有看见陆征，那位贵妾也没有过来给我请安，我心情舒畅，这样过一辈子也挺好的。1个月后，陆征来到我面前，语气淡然：“那莲儿怀孕了，你是陆家主母，以后她的吃穿用度要与你相同，你不准仗着身份欺负她。她心地善良，希望你能对她友好一些，你们2个好好相处。”我听到这话，脸色倏然冷了下来，一身气势尽显。我是宰相嫡女，我吃的用的都是江家的，与你何干？哼，你这破烂的将军府，养得起你那所谓的贵妾吗？长家全在你那位妾室手里，她想吃什么就吃什么，把将军府吃光了都没什么问题。陆征皱眉，眼神不满看着我：“你嫁进了将军府，吃的穿的难道不是将军府的吗？不要给本侯扯什么江家，长家权虽然在莲儿手里，但他恪守规矩，你不要总是迁怒于他。”我什么时候欺负他了？他是这么跟你诉苦的？我眼神平静地看着陆征那张冷冽的脸。陆征在我身边坐下，倒了一杯茶喝下。他没有说你坏话，这些都是我用眼睛看到的。我嘲讽道：“那你还真是瞎，你去翻翻你将军府的烂账，看看还有多少钱在跟我说话。他不就是想要主母的俸禄吗？本夫人同意了，只怕他用不起。我再给你强调一句，我用的是我的嫁妆，没有吃你将军府1粒米。”陆征浑身散发着冷气，一时语塞。想来他也翻过府里的账本了。良久，他看着我：“我在战场收缴获了很多战利品，可那些钱我都分给那些烈士的亲人当抚恤金了，剩下一点也当成聘礼送去了你家。你应该把聘礼带来了吧？我不会动你的嫁妆，但是我希望你把那些聘礼充公，这样莲儿才不会吃苦。”我简直要被他这些无耻的话气笑了，我直接撂挑子不干了。聘礼给我了便是我的，你不能再动1分1毫。陆征，你的无耻真是刷新了我对你的认知。我以为你之前已经够无耻了，没想到还能更无耻。我转转头吩咐：“墨梅，送一碗打胎药过去给那位贵妾，看着她喝下，直到胎儿流掉。”放
准去！陆征双眼微睁怒了，陆征指着我，瞬间破防。你这个歹毒的女人，为何连一个孩子都容不下？我懒洋洋坐着，撩起眼皮欣赏陆征怒气冲冲的脸，欣赏够了才勉强跟他搭话。他一个妾也配在我这个当家主母之前生出孩子？你不要脸，我江家还要脸。你看看偌大的京城，有名有脸的人家，哪家会让硕子硕女先出生？陆征一时哑然，怒火没发泄出去，憋得脸色涨红。他不死心反驳：孩子出生了，记在你名下便是嫡出，反正我这辈子都不会碰你，你也不会有自己的孩子，你便养了那个孩子又如何？陆征一副让我养孩子是便宜了我的模样，我忍不住笑了，再也无法将眼前的人与那少年将军联系在一起，还真是好算计，还想生一堆孩子吃我的嫁妆，想得倒是美。陆征，休我和打胎，你选一个。我双眸直视陆征，我连生气的想法都没有了。陆征脸色铁青看着我，看了我一眼，便一言不发走了。墨梅一脸愤怒，为我愤愤不平。墨梅点点头，奴婢必定会看着那妾室喝下打胎药，直到流产。墨梅转身下去办事了，她办事我放心，我也没有了欣赏风景的想法。我带着丫鬟出府逛街，买了一堆喜欢的东西，装满了2辆马车，浩浩荡荡回府。墨梅俯身在我耳边：夫人，胎儿已经流掉。我扬起笑容，白嫩的玉手一挥：走，去看看那位贵妾，顺便给她送点补品。我笑着来到楚莲的院子，她的院子装饰的处处精美。我走进楚莲的卧房，看到她躺在床榻之上，我笑着靠近她，优雅坐下。本夫人听说你流产了，恰好我今日出府买了一堆东西，顺便过来看看你，赏你一点补品。楚莲脸色苍白，身子虚弱，她狠狠看着我，双目赤红，恨不得吃了我的血肉。楚莲咬牙切齿：夫人，你为何要如此狠心？竟然一个孩子都不放过，这便是江府的教养吗？放肆！你一个贵妾也敢质疑夫人？他冲上去想张嘴，我拦下了他。刚流掉一个孩子，身子虚，等他身子好了再张嘴。我不是善良之辈，这恶人我做到底。我缓缓起身，笑看着楚莲，声音温柔：休我和打胎，我让陆征选一个。陆征选了打胎呢。楚莲一口血喷了出来，溅在了被褥之上。她挣扎着起来，瞪着我：你说谎！明明是你自己恶毒，偏要赖在将军头上。我低头看了看自己白嫩的手指，我把指甲染成了淡粉色，我甚是喜欢。我脸上依旧带着笑，抬眸，他陆征就是这样一个人，休了我，他会被圣上降罪，甚至会收回他的权利。你不过是一个贵妾，在他心里能有几分重？你看他连反抗婚姻都不敢，把你纳为贵妾。他在权力与美人之间选择了权力。陆征手握兵权，又打了几次胜仗，老皇帝会眼睁睁看着他越做越大吗？这门婚约就是老皇帝故意的。我抗旨，老皇帝便拿江家问罪；陆征抗旨，老皇帝便借此收回陆征的兵权。老皇帝这算盘打得好啊！楚莲一脸不可置信，噗噗喷了好几口血，伤心欲绝。陆征推门进来，看到心上人如此，他气得眼睛都红了，伸手便要把我推到一边。我及时往旁边一站，躲开陆征伸过来的手。陆征狠狠瞪我一眼，随即转身温柔把楚莲拥入怀里，他轻轻擦去他嘴边的血。莲儿，本侯给你叫太医过来。楚莲虚弱抬起头，温柔笑了笑：将军，你不要怪夫人，她不是故意要打掉我们的胎儿的，是我这个妾室不对，我不应该在夫人之前生下孩子。夫人还特意给我带来了补品，要赏给我。墨梅给我搬来一个圆凳，我重新坐下，欣赏这对狗男女搂搂抱抱。我还挺喜欢看戏的，这出戏很精彩。陆征怒气更甚，他压下怒气，温柔安慰楚莲：我不准你这样贬低自己，在我心里，你才是陆家的当家主母。楚莲身子瑟瑟发抖，流下了眼泪。我不敢，夫人才是这个家的当家主母。陆征转头看向我，眼里带刀：江若，你已经打掉了他腹中胎儿，为何还是不肯放过他？我抬手鼓了鼓掌，表示这出戏很精彩，指向一旁的锦盒：这是10年大补人参，这是对他不好。陆征扭头看过去，也看到了那盒补品。楚莲扯了扯陆征的衣服，红着眼委屈巴巴地看着他：将军，我们的孩子，你还是跟夫人生孩子吧，他生了我再生。不要说胡话，我的孩子只能从你肚子里出来。可是妾是不能先生孩子的。你不要担心，我自有办法。我听着他们的对话，陆征想跟我生，我还不愿意呢。施施然走了，没过多久，陆征把他带到我面前。你们来干什么？不知道我很忙吗？我不明所以看着陆征，我真的没空搭理这2个人。陆征脸色铁青：你能忙什么？这个家都是莲儿在管。楚莲拉了拉陆征的衣袖，示意他不要再说了。随后，他哭着跪在我面前，泪眼婆娑。夫人，我错了，我不应该越过您出门参加宴会的，请夫人教教我，夫人怎么罚我都行。陆征看不下去，心疼把楚莲拉起来，温柔擦去她的眼泪，随后看着我：你是宰相嫡女，从小便受到很好的教导，希望你能教教莲儿如何与那些夫人交际。我惊讶地看着他们：你们为何不找那些有名的先生来教？陆征沉了沉脸：请了，但那些人都是趋炎附势之辈，听到是来教导莲儿，他们便统统拒绝了。那些没名气的倒是想上门来教，但本侯看不上他们，他们还不配教本侯的心上人。楚莲脸色难堪：哦，
我懂了，他们是找不到可以教导楚莲的有名女先生，这才被迫过来找我。陆征一副我捡了大便宜的模样，见我不说话，似乎是发现他的语气太强硬了，轻咳一声，面色温柔地看着我。若儿，我以前是对不起你，但这一切与莲儿无关，还希望你不计前嫌，教教她。我眼神平静，淡淡抬手，请叫我夫人。陆征倒是没什么，夫人。我含笑点头，我同意了。你每日辰时过来，有时回去。楚莲一喜，连连道谢，多谢夫人。陆征也终于对我温柔笑了笑，揽着楚莲的细腰，在我面前恩爱离开。墨梅不明白我的做法，夫人为何？我微微一笑，她身为妾室，就应该学妾室的规矩。你盯着她。墨梅瞬间懂了，奴婢会好好教导她这个妾室。第二天，楚莲早早过来，墨梅让她坐在旁听等待。接下来教导妾室规矩的事情便交给了墨梅。墨梅教她应该如何尊敬主母。不过一天而已，她便受不了，跑去跟陆征说我故意欺负她，羞辱她。陆征又跑到我面前呵斥我：江若，本侯没想到你是这么一个小心眼的人，答应教导莲儿，却在背地里羞辱她。我轻浅微笑，是你让我教导她规矩，她身为妾室，学的便是妾室的规矩，我有教错吗？陆征顿时也不敢对我如何，转身走了。随后陆征还是请了一个名气低的女先生来教导楚莲。我想去宅子的凉亭看看风景，却看到楚莲和陆征在亭子里。楚莲摸着自己的肚子，笑得慈爱，看样子她这是又怀孕了。楚莲看到我，慌慌张张跪在地上，眼睛瞬间通红。夫人，我不是故意惹您生气的，求求你别赶我走，留下这个孩子好不好？陆征脸上的笑意瞬间消失，弯腰拉起楚莲，眼神厌恶地看着我。为何总是这般容不下人？孩子是无辜的。我缓步过去，楚莲娇软地靠在陆征怀里，身子抖得更厉害了。她攥紧陆征的衣服，呜咽：“将军，是我错了，我不该怀孕的，你不要生夫人的气。”陆征气得脸色发黑，甚至冲到我面前想打我。我扬起脸蛋，冷漠看着陆征。陆征深呼吸，最后还是把手收了回去。他摸摸楚莲的脸，安慰她：“你不要担心，你这个孩子一定能保住，我不会再让任何人伤害我们的孩子。”我看到楚莲对我露出得逞的笑容，我还听到陆征信誓旦旦说会保住这个孩子。我倒是好奇，他要如何保住这个孩子。当天晚上，陆征过来告诉我，我会与你和离。希望你不要动莲儿肚子里的孩子，我陆家容不下你这个毒妇。我愣了下，随即便是狂喜。我甚至不计较他骂我是妒妇。我追问：“你要如何做？”陆征不耐烦：“不用知道，赶紧收拾东西滚回江家。”我直接抬手扇了陆征一巴掌。嘴巴放干净一点，你最好赶紧与我和离，不然我不知道我什么时候就会控制不住送一碗落胎，要给你那位贵妾。这一掌我用了所有的力气，陆征的脸上很快有了一个巴掌印，他冷冷看着我：“你也就仗着本侯不打女人，本侯看你一眼便觉得恶心。”我伸手指向门口：“慢走不送。”陆征一肚子火气走了。陆征进了宫，回来之后给我一封和离书，我欢欢喜喜收拾行囊，终于可以离开这个将军府了。我一刻也待不下去。楚莲笑着来到我面前：“江小姐，你成婚当天夫君不仅没来，这还没1年呢，你便被休掉了，你会成为全京城的笑柄，这滋味是不是很好？”我心情好，听着他这些炫耀的话，也没有生气。我施舍般给了他一个眼神。也只有你这种人才会喜欢陆征那种废物。楚莲的笑容僵了僵，很快恢复正常，继续笑着：“你看，将军在你和我之间选择了我，将军最爱的人是我。”我浅浅一笑：“可你依然只是个妾，就算你被扶为正室，你也只是一个妾上位。京城众夫人千金依然看不起你。”楚莲眼里闪过屈辱，眼泪流出来：“你为何要这么羞辱我？便是妾，我也愿意一辈子陪在将军身边。”我看到他哭的那一刻，便知道陆征很快便会出现在这里。果不其然，陆征怒气冲冲走了进来，挡在楚莲面前。江若，江若，你都已经是下堂妇了，竟然还敢欺负本侯的心上人，你未免太过恶毒！我看看陆征对我横眉冷对，我心中毫无波澜。无关紧要之人还不足以影响我的心情。我甚至笑着对他们说了一句：“听着，祝你们天长地久。”我的丫鬟很快收拾好我的东西，清点好嫁妆。我带着我的东西，心情愉悦，离开了陆将军府。我走出陆家大门，看到父亲母亲竟然亲自来接我，我心中感动，掀开帘子便上了马车。我扑进母亲怀里，母亲眼中含泪：“我儿是真的受苦了，不要难过，我们回家。”我在家里待了1个月，准备去法华寺祈福。我父亲知道后，给我安排了10几个护卫保护我的安全。我乘坐马车来到法华寺山脚下，为了向佛祖表明我的赤诚之心，我下马车一路走上山顶。在半山腰，我竟然看到了坐在亭子里的陆征和楚莲，他们两个仗着周围没人，搂搂抱抱，不知廉耻。我淡然收回视线，继续往上走。楚莲看到我，眼神鄙夷：“江小姐身为下堂妇，竟也有脸出门？”我倏然转身，冷冷凝视楚莲：“你们在佛祖面前搂搂抱抱，当真是没有一点规矩。”我转头看向陆征，眼神不耐烦：“出门散散心，竟然也能碰到这2个恶心的玩意！”楚莲一脸受了屈辱的模样，跟水做的一样，窝在陆征怀里：“将军，
我是一个新人，不该出来惹人烦心。我们还是回府吧，不能打扰了佛祖的清净。陆征的怒气蹭蹭蹭往上涨，怒视着我。江若，你都已经不是我陆家主母了，你为何还是要恶意为难莲？她是妾室，难道是她的错吗？陆征真是好大一张脸，这对狗男女成天在我面前叫嚣。我逼近楚莲，对着他的脸抬手就是一巴掌。楚莲被我打懵了，他似乎没想到我敢在这里打他耳光。陆征也是愣了一下，反应过来便想过来扇我，我早就退到一旁去了。我的护卫及时上前，气势汹汹地看着陆征。楚莲的眼泪不要命地流出来。将军，我知道错了，我不该出现在江小姐面前，是我害得你们如此。我这就立刻离开侯府，再也不来碍眼。楚莲哭着开口，吐字却异常清晰，生怕别人听不懂。她说完，甚至还要去撞柱子。陆征眼疾手快，把她抱进怀里，心疼死了，温柔安慰：“莲儿，这不是你的错。江若，当着我的面你都敢掌嘴她，在我看不到的角落里，你又是如何欺负她？”我冷眼看着他们，很想一刀捅死他们，但陆征是将军还是战神，我不能这么做，只能用言语来恶心他们。楚莲，陆征一口一个，你是他的心上人，可你如今只是他的妾室，你生出来的孩子也是庶出，杀人就该诛心。楚莲气得面红耳赤，哭得更伤心了。陆征脸色铁青看着我，一丝杀意一闪而过。看到他们对我愤怒却无可奈何的模样，我嘴角微微上扬，带着好心情继续爬山。我在小路上行走，突然出现了几个黑衣人，他们把保护我的护卫缠住，其中一个黑衣人朝我逼近，一旦被他们抓住，我也不知道会发生何事。眼看黑衣人越来越近，突然有一个人出现在我面前，他武功高强，直接杀死了所有黑衣人。我双手握成拳头，我第一次看到这么多人死在我面前，我胃里忍不住翻涌。他站在我面前挡住我的视线，我这才好受了些。不要看，会脏了你的眼。我狐疑地看向他，竟是靖王燕池。燕池为何会出现在这？这一切也太过凑巧了，我不得不怀疑。他看着我，温和笑了笑。我方才在那边的林子里祭拜我的母亲，听到这边的动静便过来了。我一愣，你母亲？燕池含笑点头。我母亲身份卑微，无法葬入皇陵，我便把她葬在了这里。他的眼神太过清澈无害，我顿时羞愧，低下头抱歉。我不该提起你的伤心事，人家好心救了我，我竟然还怀疑人家别有用心。燕池摇摇头，无妨，我对他感激行礼，救命之恩当涌泉相报，我欠你一条命。燕池语气淡然，你是第一个对我释放善意之人，我救你不过是顺手罢了。我两眼茫然，我什么时候对他释放善意了？他似乎是看出我的疑惑，耐心解释。我母亲是个宫女，身份卑微，其他人看到我眼神总是带着厌恶。方才在住持膳房外碰到你，你眼神温和清澈，我内心感激。我直直对上他的视线，好像从他眼里看到了痛苦难过。我忍不住宽慰他，所有苦难都会过去。燕池眼睛弯弯，轻笑一声，谢你吉言。我转身看向我的护卫，谁派人来刺杀我，总要调查清楚。护卫首领上前一步，小姐，这些黑衣人都是死士，属下暂时无法看出他们是哪家的人，请给属下一点时间调查。我微微颔首。我回到家，把这件事告诉了我父亲母亲，他们大怒。我父亲愤怒一拍桌子，竟然有人光天化日之下刺杀我的宝贝女儿，必须彻查！我母亲向来都是温柔淡定的性子，她听到我遇刺，气得破口大骂：该死的，必须彻查，为我而报仇！我告知父亲母亲是靖王救了我，父亲又惊又谢，即刻备了厚礼送往靖王府。3日后，父亲顺藤摸瓜，查出刺杀主谋是楚莲。靖王也派人送来佐证，父亲收集好证据，正要奏请皇帝赐死楚莲，杖责陆征，却传来太后赴法华寺祈福时，楚莲为其挡刀的消息。太后感念其恩，下旨封他为安平郡主，还将他扶正为陆征正妻。我没有办法，报仇之事只能暂时放下。不久后，匈奴南下，老皇帝下令让陆征出征，他怕楚莲遭我报复，叫人一同带离京城。我倒落得个清静，京城很快爆发楚魏之乱，大皇子逼宫被杀，其余皇子亦相继殒命，只剩燕池与齐王。老皇帝病重驾崩，传位于燕池。他登基后以铁血手段肃清朝堂，朝臣无不战栗。谁也没料到这位曾经的闲散靖王如此狠厉。半年后，陆征大败匈奴，风光回京。我正好在酒楼里面吃饭，见他一身黑甲，骑于马威风凛凛，身后马车内楚莲的身影一闪而过，回来了，正好清算旧账。我收到了陆府送来的帖子，楚莲邀请众人3日后去陆将军府赏花，刚回来便迫不及待显摆。那我便撕碎他伪装的温柔面孔，看京城有谁敢跟这种杀人犯待在一起。乘坐马车来到将军府，花厅里已经来了很多夫人千金，他们聚在一起叽叽喳喳，看到我过来不约而同停止交谈，一个两个都用耐人寻味的眼神看着我。有位千金忍不住提问：剑小姐，听说你曾经与陆夫人不和，经常刁难于她，这次的宴会你竟然也来了，你不怕被她刁难回去吗？占小姐羞耻，在座各位可没有谁被休弃的。众人为了讨好楚莲，纷纷朝我发难。我淡淡一笑，我过来是想给陆夫人送一份贺礼，正主还没出现，这场戏唱不起来。我随意走到一个位置坐下，众人被我的话吸引，
好奇看着我。不知江小姐为陆夫人准备了什么贺礼？我淡笑不语。就在众人的好奇心被勾起来时，楚莲姗姗来迟。她一身华贵的长裙，头上插满珠花首饰，众夫人千金纷纷向她问好。楚莲笑着回礼，从容不迫。她在主位上落座，看向我：“江小姐半年不见，你还是一如既往的看不上别人呀？”听说你至今未嫁，不知道你被将军休弃后，还能不能找到比将军还要威名赫赫的夫婿？若是找不到，本夫人可以为你做主。我在边疆认识了许多会打仗的儿郎，可以给你介绍。其他人纷纷附和：“是啊，江小姐，你如今年纪也大了，就不要那么挑剔了。再挑剔下去，更加无法嫁到好人家去了。”我冷眸微抬：“听说你第2个孩子没了，至今还未怀有身孕。你身为陆家主母，应该多为陆家开枝散叶，不如为将军纳几个妾室，这就无需江小姐操心了。”楚莲脸色微变，咬牙切齿看着我：“本夫人听说江小姐为我准备了贺礼，不知道是什么贺礼。”不知时间差不多了，我笑着拍拍手。几个丫鬟把我父亲和燕池曾经收集的证据呈现在众夫人千金面前，我视线扫过，众人神色淡淡。曾经我去法华寺祈福，陆夫人买通江湖上的刺客死士暗杀我，想要了我的命，可我未曾做过一点对不起她的地方，她竟然狠心恶毒至此。各位夫人小姐，难道你们愿意跟这样的杀人犯交好吗？众夫人千金看到那些证据都惊呆了，一个个瞪大双眼，一脸不敢置信。这是真的吗？他曾经真的派人刺杀江小姐？楚莲的脸色瞬间变了，她及时稳住内心的慌乱。你们不要听他瞎说，我怎么可能派人刺杀他？大家不要被他迷惑了。我淡笑，证据都摆在面前了，容不得你狡辩。大家与陆夫人交好，务必小心一些。万一不小心得罪了他，他很可能派人去暗杀你们。你们不怕，反正我是怕了。众夫人千金听到我这句话，脸色都白了，看着楚莲，证据都摆在我们面前了，你还要狡辩？我们真没想到你是这样的人。楚莲赶紧派人去喊陆征，他大声反驳：“我真的没有，我可是先皇亲封的安平郡主，你们敢胡乱给我安上罪名！”楚莲渐渐坐不住了，把矛头转向我：“你为何要这般污蔑我？上面的刺杀时间定往半年之前，半年之前你为什么不拿出来？为什么要在这个时候拿出来？我家将军刚打胜仗回来，你便迫不及待伪造证据陷害我，你究竟是何居心？你曾经打掉了我的孩子，你现在还要害我吗？”所有人的视线落在我身上，我面色从容，因为半年前你背后有人帮你压下了。我父亲不敢把事情闹大，这才隐瞒下来。但是我不忍心各位夫人小姐被陆夫人伪善的面孔欺骗，这才把这些证据拿出来，不然恐怕你们晚上睡觉都不得安心。堂堂宰相不敢把事情闹大，背后之人是谁呼之欲出？就在这时，皇宫的小太监缓缓过来，面容严肃，宣布圣旨。所有人下跪，不明白陛下怎么在这个时候下了一道圣旨。太监打开圣旨，大声念，念完之后，花厅安静的可怕。我目光落向楚莲，看着他几近疯癫的模样，冷笑一声：“你是在怀疑陛下吗？”楚莲吓得疯狂摇头，他拼命挣扎：“将军呢？我要见将军。”他很快被人带走了。我准备离开，陆征却突然出现在我面前，高大的身躯挡住我面前所有的阳光。我微微皱眉，他垂眸看着我，俊美的脸庞染上愧疚之色。他嗓音有些沙哑：“若儿，我们去别的地方谈谈可好？”还没离开的夫人千金看到这边的情形，纷纷把目光落在了我们身上。我不想与陆征扯上什么关系，声音淡淡：“请不要这样叫我，我们之间也没有好谈的。”陆征一脸受伤看着我，我转身离开了将军府。周围那些看热闹的人眼里都露出欣慰的目光。京城里很快又掀起关于我的风言风语。陆将军对江家大小姐爱得深沉，当众表白想挽回江大小姐的心。我听到这些消息一笑而过。我父亲拿着一枚令牌和一瓶毒药来到我面前，这是陛下给你的令牌和毒药。他说你可以拿着这枚令牌去大理寺牢狱里看楚莲，这瓶毒药你可以让他喝下。我心神一震，陛下真是这么说的？我父亲点点头，把令牌和毒药交到我手上。我拿着令牌和毒药去了大理寺牢狱，大理寺的人果然没有阻拦我。我如过无人之境一般来到楚莲面前。牢狱阴暗潮湿，多蚊虫，恶臭的气味扑鼻而来。我站在牢房外，他身上的衣服早就脏了，那些首饰全没了，浑身上下脏兮兮的，脸色惨绝人寰。他看到我，发狂一般扑过来，嘶吼一声：“你来干什么？你是不是来看我笑话的？我如今这样，你可满意了？”我欣赏着楚莲这样的表情，嘴角勾起，声音平缓：“我是很满意。你不是陆征心上人吗？你被带走的那一天，他竟然没有出现救你。”楚莲愤怒咆哮，气得浑身颤抖：“不是这样的，他只是被事情缠住了，他不会这样对我。江若，我不许你污蔑他对我的感情，他最爱的人永远是我，他一定会把我救出去的。你永远别想成为他的夫人。”我看着他无能发狂的模样，心情好极了。你错了，我对他不感兴趣。我今日是来送你一程的，我好心来送你，你应该感激我。楚莲身体一颤，心恐看着我：“你想干什么？”我把毒药递给身侧的大理寺衙役，让他们喂楚莲。大理寺衙役早就收到了燕池的旨意，打开牢房的门，逼楚莲喝下毒药。楚莲双眼瞪大，拼命反抗，可她一个弱女子，哪里是2个成年男子的对手？她被灌下毒药，死死瞪着我：“江若，你私自用刑，陛下不会放过你。”
楚莲嘴角冒出血液，捂着心口痛得不能自已。突然他眼睛一亮，将军，你是来救我的对不对？快把江若这个贱人弄死为我报仇，我好痛啊！侯爷，你快救救我！陆征来到我身侧，冷漠看着楚莲，你伤害若儿罪有应得，我怎会救你？本侯这辈子最后悔的便是认识你，纵着你伤害了若儿，你该死！楚莲不敢置信，尖叫一声，猛地吐出一口血，砰的一声倒在地上，活生生气死了。陆征垂眸，眼中似乎蕴含着无数的温柔。若儿，你大仇得报，我重新娶你为妻，这一次我不会再丢下你。陆征，你在发什么疯？我们已经没有任何关系了。我转身离开牢房，陆征跟在我身后走出来，他满眼难过。若儿，我真的知道错了。最后，我带着吃瓜的心情与他去了一家茶楼，一同的还有我的丫鬟墨梅。我是不可能单独与陆征相处的。陆征扑通在我面前跪下，眼睛通红。若儿，我以前对不起你，我不敢奢求你的原谅，只希望你能给我弥补你的机会。这一次我一定会好好对你，不会再让你受委屈了。我心中毫无波澜，觉得可笑。陆征，还是把你的真心留给楚莲儿吧，我不稀罕。陆征慌了，连忙解释，楚莲儿是先皇的人。先皇想收回我的兵权，这一切都是先皇的错。若儿，求求你原谅我。我听着陆征一字一句，恍然大悟，怪不得先皇如此偏袒楚莲，原来楚莲是他的人。听完八卦，我拍拍袖子站起来。我听完了，过去的事情已经过去了，你我以后便形同陌路，不要打扰我平静的生活。我不喜欢你，我甚至看到你就倒胃口。当初那些伤害我的话，伤害我的事，不是一句对不起便能抵消的，我不接受。陆征一脸痛苦难过，眼泪流出来，苦苦哀求。若儿，我真的知道错了，你别不要我，滚！我不为所动，冷冷吐出一个字，冷漠转身离开了茶楼。我去法华寺祈福，这一次我带了足够多的护卫，在住持禅房看到了燕池。住持转身出去，把空间留给了我们。我眼里闪过诧异，臣女见过陛下，多谢陛下当初为我撑腰，我一直没能亲口跟陛下道谢。没想到在这里见到陛下了。燕池双手把我扶起来，温柔的笑，我其实是有事相求，江姑娘，不知道他一个皇帝能有什么事情求我？陛下请说，臣女欠陛下一命，万死不辞。说什么死不死的？燕池略微不满看了我一眼，沉默许久，他才缓缓开口。朝中大臣逼我迎娶皇后，我想来想去，发现只有江姑娘是最合适的人选。燕池眼神清澈，目光温和。江姑娘，你先听我说完。我从小在后宫见惯了尔虞我诈、勾心斗角，我那时便发誓，此生只娶一个妻子，绝不纳妾。江姑娘，我是来征求你的意见，你不答应也无妨。我愣愣看着他那双眼睛，我抿了抿唇，提醒陛下，我曾经嫁过一次。燕池浅笑摇头，无妨，江姑娘配得起这世上最好的人。我忍不住笑了笑，他这话不仅夸了我，也夸了他自己。我最终点头答应了。燕池冷峻的脸上绽放出一个笑容，周身气质和煦温暖。半年后，我便十里红妆，风光光迎娶你为皇后。我看到她的笑容，心底泛起层层涟漪。半个时辰后，圣旨便来到了我家，陛下册封我为皇后，半年后成亲。这个圣旨一出，全京城都震惊了。乞巧节那天，燕池派人送来一个红色的狐狸面具，邀请我晚上与他游玩。我含笑同意。夜晚悄悄来临，京城到处喜气洋洋的。燕池穿着便装来到我家，他手上还拿着一个黑色的狐狸面具。他来到我身边，淡淡的桂花香传来，我顿时紧张起来。今天我不是皇帝，我想与你过乞巧节，你不用拘束，喊我阿池便好。我们脸上都戴着一个面具，没人知道我们是谁。街上热闹，一对又一对璧人，人潮涌动。我与他牵着手走在人群中，他怕我被人撞到，改为揽着我的肩膀，我整个人像是窝在他怀里。燕池紧紧护着我，叫我阿池。我脸色微红，阿池。下一瞬我便听到了他的笑声，我忍不住扬起脑袋，但是我们都戴着面具，我看不到他的表情。我是第一次过这样的节日，以前我孤身一人，没人会陪我过节日，别人家里都热热闹闹的，我只能独自一人在家。我脑子浮现出他一个人躲在家里，不敢出门，孤独寂寞可怜的身影。我忍不住安慰，以后我会陪你过每一个节日，不会再让你孤独了。燕池含笑点头，好，他亲自送我回家。在门口，我们碰到了一个不速之客。今天陆征气息低迷，像是在这里等了很久。他看到我，瞬间直起身子，你是若儿对不对？我没有说话，未免太多人看到这边发生的事情。我拉着燕池进了家门，没有阻拦陆征，他也跟着进来了。燕池冷漠，陆将军你逾越了。陆征露出果然如此的表情。陛下，我与若儿两情相悦，你为何要拆散我？若儿，我真的知道错了，之前做了很多伤害你的事情，但是我可以弥补你，你打我骂我都好，我绝不还手。他是真的疯狂了，当着陛下的面还敢说出这样的话。燕池狠狠踹了陆征一脚，陆征吃痛。陆征，你现在说这些已经迟了。最后陆征被燕池的护卫带走，打了50大板。我拿掉脸上的面具，紧张看着燕池。陛下，我与他没有任何瓜葛，你信我吗？燕池也拿掉面具，垂眸看着我。
目光温和。我信你。我听到这3个字，瞬间安心了。我不希望他误会我。燕池双眸温柔，抬手帮我整理一下头发。很晚了，回去睡吧。我脸蛋红扑扑，转身走了几步，回头发现他还在原地看着我。看到我回头对我挥了挥手，示意我赶紧回去。我连忙跑了。婚期即将来临，我没有再出门。各府千金邀请我去参加赏花宴，我一一回绝。先皇的皇后早就去世了，她的妃子有一部分随她去了，有一部分去了寺庙，剩下的躲在深宫闭门不出。所以宫里没有太后，仅有的长辈也就是太皇太后。但我不想去拜见她，燕池也欣然同意。在宫里你想做什么便做什么，你也不用把太皇太后放在眼里。我知道她曾经对你不好，你可以随时去找她报仇。我心里是怨恨太皇太后的。我忍不住问，他是你的长辈，你不怕我对他不敬吗？燕池亲亲我的额头，把我拉入怀里。他曾经也虐待过我，你对他不敬，也算是为我报仇了。我的心一紧，他对你不好。燕池嗯了声。我小时候，我与其他皇子发生冲突，他不查清缘由便责罚我，我永远是被冷眼对待的那一个。我心疼摸了摸他的脸，我没想到他又是会过得这般不好。众大臣联合上奏，让燕池选秀充盈后宫，都被他驳回去了。他再狠狠把那些大臣惩罚一顿，大臣们终于安静下来。日子一天天过去，我来到太皇太后面前，她穿着朴素，脸色憔悴，但她看到我依旧没什么好脸色。你来干什么？哀家这里不欢迎你。我眼神淡淡看着她，你不分是非伤害阿若，也曾想惩罚本宫，念在你是他祖母的份上，本宫不会伤害你的性命，你余生便吃斋念佛吧。太皇太后冷笑，身为皇后就应该为皇帝充盈后宫，可你竟嫉妒至此，让皇帝如今只有你一人，你实在不配为后。当初嫁过一次，又以一个破败之身成为皇后，皇帝简直就是胡闹，你这样的女人怎配为后？我轻笑一声，这就不劳太皇太后费心了，你还是想想以后应该如何熬过这深宫的日子吧。我不会伤害她的性命，但衣食住行那些有的讲究了。燕池缓步进来，冷眼看着太皇太后，朕的后宫用不着你多嘴。太皇太后怒气冲天，皇帝你怎能胡闹？你应该为皇家开枝散叶，此生绝不能只有一个皇后。哀家曾经是对你不好，但哀家始终是你的祖母，你敢忤逆哀家？燕池眸色冷淡，朕有没有忤逆？难道你这么多天还感受不到？你以后就好好待在这儿吧。太皇太后气得脸色涨红，浑身颤抖。你这个不孝孙子，为了一个女人竟然囚困哀家，你们都该死！我与燕池携手走出太皇太后宫殿，到寝殿，我窝在燕池怀里，终于忍不住问出心中的问题：阿池，你为何对我这么好？我小时候被其他皇子欺负，你看到后阻止了，还给了我一瓶药。那年冬天是我过得最温暖的一个冬天。我神色迷茫，有发生过这件事吗？燕池如玉修长的手刮了刮我的鼻子，你是宰相嫡女，我是卑贱的皇子，每次在宫宴上看到你，我都不敢靠近你，怕给你带来不好的影响。我摇摇头，你不卑贱，阿池，我不许你这么说自己。燕池在我唇上落下一吻，那些事情都过去了，我想娶你为妻，但我那时在布局，不敢轻举妄动，因为我做的事情一旦被发现，会带来灭顶之灾。没有成功之前，我不敢娶你。我知道先皇给你和陆征赐婚之后，我每天睡不着觉，我痛恨自己没有快点结束所有事情。看着你被他冷落，我杀了他的心都有了。皇子夺嫡九死一生，我不敢想象他曾经吃了多少苦，受了多少伤。我不敢贸然与你接近，怕唐突你，也怕吓跑你。我浅浅一笑，原来阿池早就对我情根深重了，我便与你做一对相敬如宾的夫妻。阿池抱着我，若儿的好，只有我知道。